这是薄荷糖，有多个口味，有葡萄的，有蜜桃的，薄荷的，还有蓝莓的，百香果的。就你饭前吃一个，或者是出门早晨出门前吃一个，秋天口气的。3.85元吧，6.88元吧，多个口味。这糖特别的紧实，就那种罐装那种，只不过是装到袋里了，然后方便携带。清新口气的，有需要可以去拍一下。一会儿就喝了，你看这是一桶啊，一桶的量。不是辣，不是辣。